来，我们跟我们的求职者聊一点和求职有关系的话题，不理他们啊，伊森。好的。你毕业之后的2份工作，一份是做项目助理，那一份是做自媒体编导，这俩差别挺大的，要不要跟我们来说说？咱按照时间顺序先说那个项目助理吧。啊，其实都是我在大学期间的时候做的工作。我主要的工作就是负责与我的项目经理，然后和客户的这么一个对接。就是与人打交道，就是比较擅长。你这个就相对偏文职一点啊，对，相对。但是会实际的协助一些方案和对接的落地和操作，对吧？对。那你既然你实习，你本专业你学的是服装与服饰设计啊，那你为什么实习你找了这么一个企业去做呢？第2个企业就是跟服装相关的。好，那下面说说第2个企业是自媒体编导。对的。是吧？说说这段经历。就是我是负责与客户的这么一个对接嘛，主要是我们的广告方。抖音平台上有星图，我们之前公司做那个账号的星图的所有的广告是由我对接，然后我从这儿我就发现到了一个和我们合作的一个广告公司，并且与他们达成了协议，使我公司的这么的一个星图的流水翻了一番。做完以后，老板对你的评价怎么样啊？他就是挺意外的，他也就是很惊讶，没想到你能干成这样一件事儿哈。对的。